心通意愿。人若顺天理，天就会照甲子行。咱的信仰，祈求合家富户平安，袅袅香烟，希望传予天知影。香火啊，随我传承甲阮作伴，悲欢离合，用清香来倾诉心肝。安居乐业，献欣良善，才有好未来。国泰民安，是咱共同的愿望。